Hello， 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年代向前看，向前看年代。大家好，我是宁官，欢迎我们忠实观众跟粉丝朋友扫描 QR Code 订阅《年代向前看》YouTube 官方频道。我们看哦，昨天晚上叶伦有非常强硬的演讲，他强调美国准备在制裁中国，那这一个国家利益至上，那中国就是最重要的战略跟这一个竞争的敌人。而拜登准备在 G7 开会之前哦，再度公布新的一连串制裁的名单，同时哦，众院的军委会哦，直接兵推台海战争，这一场战争代价非常的惨烈，也因此呢，这个众院强调哦，凸显整个美国应该要武装台湾的必要性跟严重性。而且呢，这一场兵推当中，台海战争哦，恐怕会使得全球的市场完全的崩溃。而兵推的纪录片 ABC 哦，事实上未来也会对这个全球公布跟推出。然而，也在这一场兵推的同时哦，台湾的总统大战仍然在延烧，特别是国民党内部的内战。一方面郭台铭跟侯友宜都在争取征召，另外一方面呵呵出歹计，现在政治风暴还在延烧，尤其是新北连两天62枪，到底会不会打碎侯友宜的总统梦？绕跑市长如果子弹满天飞的话，那当然会引来市民跟全台的反弹。但是同时哦，他在新加坡疑似见了中国驻新加坡的大使之后呢，更加使得外界在观察统派真的找到新的代理人借壳上市吗？而这背后会带来什么样的影响？我们待会儿好好聊聊。好，今天现场有请到六位特别来宾。第一个好朋友是林廷辉，大家好；再是谢欣妮，大家好；再是陈敏凤，大家好；再是黄光芹，大家好；再是周伟航，大家好；再是黄世聪，大家好。好，我刚讲哦，台湾的总统大选，事实上呢，蓝营的内战战得很凶。可是呢，在美国更重要的战争是台海战争。这一个台海战争不只是美国军方全方位的备战，美国国会的众院军事委员会非常罕见的直接兵推台海战争，而且兵推的结果就是代价非常惨烈。因此呢，武装台湾有绝对的时间压力跟必要性。好，是从我们刚刚看到的是美国众院军委会史上头一回直接兵推军事战争，而且兵推台海战争。那这一场兵推是闭门兵推。那这一个新闻资料曝光是参与媒体记录的纪录片，事实上是 ABC 哦，事实上可能在日后会公布一部分兵推的重要的资讯。可是呢，台海的军事热战兵推的结果呢，美国知名的中国委员会的主席哦，加拉格尔出来对着媒体镜头说，兵推的结果代价非常的惨烈。没错，为了了解这个台湾被入侵的时候到底会有多大的损失，当然美国政府或是美国的一些智库单位都有做兵推，但是这一次比较特别，是由美国众议院的中国问题特别委员会呢，他到这个他跟那个美国的智库呢，新美国安全中心 CNAS 共同来合作兵推。那这次兵推呢，事实上有18名委员，然后进行一个所谓的闭门式的这个会议。那闭门式的会议里面来说的话，由这个美国新国家安全的这个智库里面的2个人呢，扮演所谓的红军，那其他人扮演蓝军，做这样的一个推估。那在这个设想的这个剧情里面来说，是2027年呢，中国想要进一步的这个认为说台湾要宣布独立，台湾没有宣布独立，他认为你要宣布独立，于是呢，他说要警告用武力，然后跟台湾谈判，那台湾拒绝之后呢，然后习近平决定要发动这个攻击，所以因为这样子的发动所谓战争的这个状况，然后在这个战争的这个结束之后呢，是让这个我们看刚才这个加拉格尔呢问到说到底哪一方胜利的时候，他没有说哪一方胜利，但他就说呢，我们要吓阻中国发动这个武力攻击。他说无论谁达成的话，这个无论怎么发生这个问题，一旦发生冲突的话，双方的损失都相当惨重的。倒是另外一位这个克里斯纳穆西他就说，我们美军是最后获得胜利，但是无论如何是相当惨重的一个状况。所以也就是说，因为相当惨重，所以加拉格尔他就说呢，在经过这一次的兵推
会之后，他认为呢要加快对台湾武器的交付的速度。他说目前为止有积压了约莫190亿美金的这个状况，要赶快落实。另外还要再强化台湾跟美国之间的军事合作，然后再强化美军跟印太之间的这个军事的力量。他说这一场兵推呢，告诉我们就说我们没有加强跟这个当地的这个基地的这个联盟友的基地的这个协助，然后会导致美军损失惨重，而且可能会让我们的长程飞弹会迅速的消耗殆尽，那会导致四地的市场的这个彻底崩溃。所以显然这一次美国是相当在意这个整个兵推的这个结果，至少中国问题委员会这一次是看到了这个结果，我相信他会有越来越多的这个措施。那甚至这几天的时候，加拉格尔也说了，他认为说除了目前美国的政界之外，美国的企业界似乎是没有很认真的看待台湾问题的这个威胁，所以我觉得接下来美国会有一连串针对企业可能封锁这个中国投资这个部分，可能也会有相关的这个方案出来。另外一个这个余茂春，那余茂春是之前庞培奥一个非常重要的顾问，他也在这几天接受印度媒体的采访的时候，他就说其实中国呢对台湾发动战争的风险已经在增加，但是他认为中国会输掉这一场战争。不过呢他认为说这个美国呢要跟盟友互相合作才能够保住这一次战争的这个胜利。好，那我们就讲其实这几天的时间里面来说，越来越多国家都体认到台湾的问题，包括说像这几天我看到一个消息我觉得蛮惊讶的，就是意大利。因为其实意大利是在欧洲这个所谓 G7 的国家里面的来说，或是首个这个发达国家里面来说的话，跟这个中国第一个签所谓的一带一路的这个合约啊。所以那他就说哎、欸、那我准备呢这个要退出一带一路。为什么？因为、台湾的半导体要来这边投资，我们要互相的来投资台湾的半导体，寻求台湾的半导体的帮忙。另外因为我们知道这一次的这个今年的 APEC 这个由美国来主办，那美国主办来说，这时候呢这个21位的美国的众议院的议员呢写了一封信，要求这个布林肯说今年的 APEC 邀请我们的蔡英文总统过去。他说呢如果把蔡总统纳入2023年 APEC 领袖会议上面符合了上述的这个政策，也可能强化我们两国之间的伙伴关系。那当然会不会，我觉得这个问题是相当的严重的问题啦。但到底美国会不会这样做，当然我们尚待观察。那另外一个就是AIT 的这个主席，我们知道前一阵子他在这个纽约在美国见了柯文哲之后，他就来到台湾，来到台湾之后他就马上跟我们台湾的这个政府或者说跟我们蔡英文总统有见面。那见面的时候呢他们还参加了一个晚宴，那晚宴里面来说的话，其实双方都认为说其实台湾跟美国的下一步要探索所谓的自由贸易协定的更加的这个签署下去，甚至是说因为我们目前的这个美台有一个叫做避免双重课税的协议的洽签，这样的话可以让我们的企业到美国投资的时候避免被双重课税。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其实目前为止来说的话，这个美国或是整个欧盟都强力的在执行跟台湾实质关系的发展，显然他们也都意识到说其实台海真的不能够发生问题。好，那庭蕙怎么观察啊？众院的军事委员会主导了这一场台海军事热战的兵推，那当然哦，兵推目前为止是闭门兵推，但是几个重要的关键人物、第一时间就接受了媒体的专访，特别是加拉格，他一再的强调只要台海发生军事热战，那就是全球的市场的灾难，而且全球市场一定会崩溃之后，就算美军最后赢得了军事热战，事实上代价也会非常的严重跟惨烈。对，我要先讲一下哈，他们兵推所找的合作对象是 CNAS， 刚刚世聪有报告过。那 CNAS 在2年前，其实我也跟他们合作过，进行过兵推啊、所以啊，2年前的时候有东沙兵推，去年的时候其实他们也搞了一个兵推。其实我说，今年他们在国会当中所呈现出来的兵推内容，其实就是去年这一个智库在自己的内部来讲的话进行了一个兵推啊。我们看到这个画面哦，其实。他内部来讲，这个兵推事实上就扮演着蓝军、红军一样的概念，时间点也是在2027年。那2027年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当习近平要求台湾的政府跟他进行统一的时候，台湾政府不愿意的情况之下，于是他突然间就采用武力的方式要来统一台湾，也就是在2027年武统台湾的这个时间点。所以整个在国会当中呢，其实呈现出来跟他智库内部的这个兵推的这个状况是差不多一样的，只不过不太一样的地方是说，这一次是由国会议员来扮演蓝军的角色。对，那
这个智库里面的成员呢，大部分会去扮演红军的角色，当然还有一个所谓的控制组了哈，他们本身来讲，大概智库担任控制组。那在智库当中来讲的话，你看这就是红队的，那有蓝队的，而且还有这个所谓的智库的成员。那最后的一个结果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像加拉格尔他其实都有提到一点了就是说，台海的战事会跟俄乌的战事完全是不一样。那俄乌来讲的话，他们可以从陆地上去进行运补，比如说波兰从东欧国家运补到乌克兰，但是在台海到最后来讲的话，事实上是没办法的。那其实在国会当中，它其实是有两个小时的兵推。他扮演的角色兵推的这个时程呢，大概是将近一个星期。这一个星期当中呢，要让国会议员能够去做一个事情，叫做临时马上做决策，而他国会议员能够扮演什么角色，而这个角色不是只有军事，包含外交，包含企业界，包含很多的像经济或者是任何的这个层面呢，全部都要处理到。那这短短的这几个小时，其实我看到了几张照片，是内部的一些照片了，每一个众议员的脸色非常凝重，对，非常非常凝重。那非常凝重的情况呢，代表说其实不是那么乐观。那你再想想看，他最后的一个结论来讲的话，他说没办法像俄乌战争这样子运补乌克兰，那代表说台海战事的海上的运补是困难的。对，那海上运补是困难的话，那接下来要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就是国会要处理的事情了。所以今天来讲的话，我们讲说兵推的最终目的就是要找出问题，然后来解决这个问题。这一个智库它其实是亲民主党的，它其实是拜登他们御用的智库，因为这个是一手希拉蕊他们一手带大的。那很多的这个智库的成员未来都到拜登政府里面去担任，包含这个罗森贝尔格曾经也在这个智库担任过，所以这个智库它所呈现出来是一个民主党的思维模式吗？那共和党的这个主席，共和党的这个委员会的成员，然后大部分的来参加这样的，当然他们也是 bipartisan， 两边的政党都有，对，所以可切一件事情就是说这是两党的共识。那这个加拉格尔他有提到这样的一个东西，未来要怎么处理呢？我相信未来的处理方法就是，不要再谈什么运补不运补了，直接武装台湾，让台湾这边有很多的相关的后勤补给的能量，还有美军的相关的能量，直接就进驻在台湾，这样就没有所谓的运补的问题了嘛。因为你让台湾足够强大，让台湾足够有充分的相关的资源，中共他要动手的这样的一个概念跟想法，基本上就他一直强调 deterrence， 就是吓阻。那这样子的话才能够吓阻中国的入侵，以至于2027年这个事情不会发生。好，所以加拉格尔特别强调他们担心运补的过程当中长程飞弹可能会不够或者短缺，那不够或短缺是有解决方案的。第一个解决方案就是增加台湾内部本来就部署的长程飞弹，那包含了这几天曝光了我们熊家族系列，就是熊峰啊、熊山啊、熊准啊，这个是一连串扶植我们的飞弹。然后紧接着这几天曝光的是 Bloomberg 说呢，我们可能军购拿到400枚的鱼叉飞弹。然后紧接着呢，包含了日本快速的采购战斧巡弋飞弹，我真的本来是军事白痴，我现在都搞得清楚不同飞弹短中长程有不一样。那事实上第一岛链就变成飞弹岛链，就是说首先有美军的飞弹，再来有台湾自己也可以加减自制一些飞弹。事实上中科院曝光的新闻就是说熊准打很准啊，20发哦，百发百中啊。然后呢，日本人直接花钱买战斧巡弋飞弹，所以呢，部件在东北亚，那你往东南亚不用啰嗦嘛，老美直接加码在关岛跟菲律宾的军事基地嘛，等于第一岛链变成飞弹岛链嘛。那这所有的一切的部件，就是习近平如果要摊牌，就是跟整个第一岛链所有的盟邦一起摊牌嘛。对，这个演习来讲话，我不是讲说去年这个演习其实就是提到这一点的。它这里有一张图，其实是从北到南，日本、澳洲它本身来讲在这个角色上面的一个情况哈，也就是说除了军港军机开放之外，另外刚刚提到就是飞弹。那台湾来讲的话，当然有足够的量，还有足够的这个，但是问题是中国的也是万箭齐发，它万船齐发，它不可能只有它现在300多艘的这个海军军舰出来而已，它还有大量的海上民兵，还有很多其他的这样的一个不断的在这几年当中会造舰，所以台湾的飞弹也不够用，美国飞弹也不够用，怎么办？日本、韩国、
澳洲，大家一起来。所以他现在来讲的话、就是，而且他开放让台湾自治了嘛，所以事实上包含我们的刚刚讲的熊家族系列，就是什么熊峰、熊山、熊准的系列，是我们也加码的增程的这个增加量产嘛，是，就是说它是一连串的可以自己到位的就自己到位，盟邦可以部件的就部件，然后呢，另外一个开放台湾的这一个某种程度以前跨不了的红线哦，很有可能就是下个月的军火承包商可能加码在台湾生产制造相关的军工武器嘛，对，就是下个月月初的时候有25家的军火商会到台湾来谈这个合作，让台湾生产线，它不是卖武器给台湾而已，它是把生产线放在台湾，对，让台湾能够足量的去生产这样的武器，这样就可以解决这个所谓运补上的一个困难了。那另外就是日本，战斧飞弹哦，大家想象战斧飞弹什么？就是阿汤哥那部电影当中了，去炸那个机场跑道的那个就是战斧飞弹了。我阅读到的资料是长城长达1000多公里。可以直接射到所有大北京范围，新品可能要跑到西藏、才能离开战斧区域飞弹的跑到西藏或新疆、这个地方、其实那个地方还是可以打得到的，因为其实 美国也还是相关武器可以打得到，就是说另外一种概念就是说这种飞弹也是另外层次，不是只有 defense 的概念而已、它还是有所谓的攻击性的一个概念，所以现在来讲日本方面捆龙锁打开，现在岸田文雄他就要发展所谓源头打击。那源头打击，这个美国也把韩国的这个捆龙锁打开，他让他可以发展1000公里的这个飞弹，也就是代表什么意思？所有的中程导弹飞弹，基本上在整个东亚地区，美国都已经打开了，包含台湾也可以发展这种东西了。那最主要的目的还是要针对中国了，因为毕竟来讲的话，你单靠一个美国我刚讲曾经讲过，他是打群架，他不可能跟你打一对一的在战争。那既然打群架的话，大家全部都武装起来的话，就可以吓阻中国在这个台海发生战事。好，我们稍后回来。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今年是台湾的大选年，那伟航这一场选战呢，国民党的内战很复杂，不过对侯友宜来讲政治风暴还在燃烧，连两天新北开62枪可能会有政治代价。好的，这个讲到新北的这个开枪啊，到现在为止啊，虽然案情仍然持续发展，枪这个子弹的数量不断的更新，到最后面总共多少枪，我们实在没办法现在都跟各位说清楚，也许我们播出去之后它的子弹数量又上升了，但重点在于这件事情啊，它在传出的第一时间就充分的证明了侯友宜在新北市啊，作为一个警察市长、刑警市长，在压制力上显然比大家想象要弱很多，理论上堂堂一个市长出国去喜事一桩，那么地方上一定要帮他好好的看家，好，出了事情难看。再来第二层呢，这个市长以前还是个刑警，这个刑警应该要能够把这个地方管好，所有的兄弟应该要卖他一个面子吧，不然你是白混的吗？好，你混了那么久，混了那么长的时间，你现在欢天喜地的出国了，难得出去玩了啊，不能讲出去玩，难得出去亮相了，结果立刻有人在那边给你难看，这是第二层的问题。第三层的问题是什么呢？其实到了今天我们才赫然发现啊，原来这个枪击啊还有事前的，先开了几枪之后人家再回敬你几枪，好，那在开第一波枪的时候为什么就没有做出相对应的处置，直到后面枪手开枪被行车记录器记录下来之后，侯友宜才匆忙去处理，就这一连串的画面先在网络上曝光，是，而且这个是路人刚好路过而记录下来而爆料的，所以这个台湾各界才会发现，哎，套账高调嘛，他老个的收在安尼亏，对，哎，听讲边啊个有蔡奇亚呢，哎，我这个跟各位说明一下哈，你如果不是板桥地区人，你乍看这什么土城四川路啊，我就不客气跟各位讲，其实就是大家一般以为的板桥，就在亚东的那后面了、啊，亚东后面的省道。上班时间那是最多人要从这个土城进台北市的一条路，这条路继续往前开，就是这个看枪击镜头的方向继续往前开，就到板桥的火车站啊，就到板桥新转的那特区啊，就到新北市政府啊，天啊、不能讲天子脚下，市长脚下开枪的那种感觉嘛，亚东夜站到你那个市府也才几站，好，重点是人家这样开枪，如果是随便乱开的算了、事后呢这位枪手很快去自首啊，人家赫然发现啊，这未成年一下大家都懂了，非常有计划要执行的事情、
所以这就代表背后有组织嘛。虽然这样的组织的行为仍然被一些比如说黑道啊、道上兄弟会认为说，哦，这个还是很屁孩，还是很白目啊，就是他们也知道糟了啊，从当天晚上开始，他们的店可能就麻烦了，警方就开始威力执法。为什么呢？警方现在态度，像侯友宜回来就，他就透过电话还没回来，然后透过电话跟新北市长沟通，新北市警局的局长沟通之后，说我们要强势执法。那执法呢？他们的做法就是，我要把所有黑道违事的店家，我都去做临检。嗯，我要在各大黑道会出没的地方去做入口的临检，去拦一些我认为有问题的、比较有问题的人。他的意思就是说，你不给我面子，我也让你生意做不下去。可是这一轮演下来，会有几个黑道被抓到？实际上也不见得会抓多少人嘛，还是该抓的这个案情相关的抓一抓。他只是透过这个动作去警告其他的黑道，你不要再不给我面子了。我在出国在外的时候，你们就乖一点，低调一点。如果有那种屁孩啊，不知低调，你给我好好管好。这个就是刑警过去做事方法。可是这是一个市长或是一个总统应该有的做事的方法嘛？你还是在那边找自己的兄弟私下想要摆平嘛？意思就是说，哎，我出去你怎么不给我面子啊？可是关于大家百姓真正关切的治安的问题、黑道的问题。之前国民党人骂台南八十八枪骂得非常的爽，对，那你现在就是之前台南八十八枪黄伟哲要下台，黄伟哲要付政治代价，对，那现在新北六十二枪，那请问侯友宜要不要买单，要不要付代价？而且新北还是在大马路上白天套炸高调嘛，哎，对，人最多的时候，所以台南如果荒郊野外开八百枪，可能哦，嘿，那三更半夜在外口，不一定人嘛，不知嘛，对不对？那他现在这个还闹区嘞。对，他这个真的是闹区中，而且重点是上下班通勤时间啊，在场非常多的人，大家会问说，哎，怎么听到枪击面不改色，是跑不了在塞车啊，想动都没办法动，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状态。这样子的画面传出去之后，当然第一个大家会担忧，哎，警方到底能不能抓到，接下来就延伸啊，这个责任到底是谁的责任。就国民党的观点来说，哎，他可能会说，哎，这可能是中央的责任，治安不好，横跨各地区。哎，等等等等，这个我昨天就开骂了，台南开枪黄伟哲有责任，新北开枪侯友宜跑不掉，不要啰嗦。对啊，你不要说到处开枪都蔡英文的责任，这一条跟蔡英文无关。就我本人也常常嘴蔡英文，这一条跟蔡英文无关，对，这一条不要赖账到蔡英文头上。对，但是国民党也知道应该赖不过去，所以他们现在都很低调，不太谈这个议题。哦，就是理论上应该闹很大，但是大家现在不管媒体人或政界也都好，就好像这个议题是不存在。侯友宜现在他要去选全国性的这个选举，我们之前呢，在他去新加坡之前还说，哦，他为什么要去新加坡？除了新加坡是在中美之间在那边左右逢源之外，另外一个很重要的重点，新加坡严刑峻法，治安极好啊，跟那个这个刑警的形象刚好契合啊，所以他去那边，我去考察一下，哇，人家执法，人家什么，他连美食街都看，大家都知道新加坡美食街就是那种。不能讲人家集权国家的高度管制的国家，所有餐厅都不能开，只能开到一栋大楼的下面。侯友宜也要去参观这个，显示他就是想要去展示说，就是哎，我要学新加坡精神。好，新加坡严刑峻法，那你新北市呢？你刑警出身，应该最压得住，哎，这应该最好啊。江湖传说这名人会在开嘛？名人会就是前阵子旗袍小姐一堆的那一个组织嘛？是，对啊。侯友宜敢不敢抄名人会？这个理论上要抄，那个时候就抄了。他就叫几个警察在马路街口临检，你是在临检酒驾吗？哎，这个人家是拿五支冲锋枪，哎，对，这个拿五支冲锋枪的时候，警察也是不太适合。那我就公开问嘛，侯友宜要怎么处理名人会？你们男票公，你们选总统，你名人会无在条处理，你们男票选总统，你人要做警政署长都不够格嘛？是啊，这个当然啦，侯友宜他现在我推敲了，他说，哦，那个就是我们就交给市警局长去负责，他就一推二五六啊，因为我不在啊，他们看家的就把他好好看着，不然谁刘荷兰去看的嘛。但重点就是他现在就是想要切割，我就先归个几天，归个两三天，这个新闻没有后续发展，没有捡到新的子弹，没有屁孩再出来彼此对开的话，
可能百姓会忘记。那我回来，哎，后续又有一些新的政治事件出来了，后续又有郭台铭开了什么记者会了，我在新加坡见了秘密见了什么人，哎，我把这个消息带回来了，也许就可以把这一波焦点洗掉。诚如我们之前讲嘛，啊，某某黑道啦，弄了一堆旗袍小姐啦，办了一个很大的宴会啦，吵个几天，后来消息没了。旗袍小姐我没做。开62枪很离谱，我有做。对，这个会出人命的，他还要做啊，这个不一样啊。旗袍小姐，我不反 对, 對、啊，你有本事弄几万个出来。旗袍小姐会闹那么大，其实就是不给警方面子了，警方要进去临检，不给他进去临检，警察才会火大，这件事情才会爆出来。不然旗袍小姐本来早就多有所在多有，这个并不奇怪。可是那没有弄出什么人命的问题，没有直接生命的威胁嘛。可是今天这个呢，是在闹区直接开枪。如果你是乡下，比如说基于光电利益什么，大家可以去理解哦。这是基于光电利益，所以他 A 要去开 B，B 再开未来。那现在这个案子是什么？人家传说是毒品，毒品被抄了，所以我去开你，你去开我。好，这种火拼呢，过去道上火拼，它可能会迅速蔓延。那以前是在台北市，那现在呢，发生在新北市。那新北市如何去把这件事情完全处理掉？比如说，这背后真正的主使者是谁？你能不能真的生一个人出来？你不要这样说，哎呀，其实这个小弟就说不知道啊，路上捡到枪啦，啊，这我就拿起来自然的开掉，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如果真的只是这样就办完的话，觉得一般百姓能够接受吗？我认为侯友宜就算想压，实际上他的效果也不会很好。为什么？因为现在就总统大选情境，别人会不会把这个问题拿去问郭台铭？会。对啊，如果拿去问郭台铭，郭台铭丢出什么东西的话，你侯友宜又要怎么去回应？我都公开问了啊，社会记者都说是名人会在变变啊，那侯友宜怎么处理名人会？对啊，侯友宜他要不要针对这个去处理，还是他要说啊，我们还是尊重检调哦？那如果他还说我们尊重检调的调查的话，能不能满足选举的需求？能不能满足百姓心中的疑问？要注意，他现在民调仍然持续下降。如果是郭台铭的话，郭台铭可以丢很快，因为他毕竟不是执政，没有现任执政，他可以去丢一下。我会怎么办？我一定会把所有的黑道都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的处理掉啊！我以前爸爸也是警察，他也可以讲同样的话。所以大家来撂狠话的时候，如果侯友宜再说的话，其实对他是非常不利的。好，光庭怎么观察？其实侯友宜他身上有什么宝？就只剩下他在警政的历练嘛，做过警政署长嘛，啊，就他一直在追进度，在追那个郭台铭先前的每日行的进度，爬着也要爬出去，就到新加坡。新加坡哈，我跟你讲，只是城市外交的层级，然后呢，他偏偏行程安排，哎，你就4天3夜，结果呢，你前面是深夜去。回来是中午回来，那你不是扣掉2天，你实际上只有2天。然后他今天上午他又没有行程安排，都每次都像韩国瑜一样中午才起身，好，然后神神秘秘的，但只见到一个部长，因为他本来就是城市外交的规格，所以都把催泪他成哇总统的国际观，总统出访，这个东西牛皮会吹破。同样的啊，过去有多少家媒体催泪，只有。侯友宜有办法对国内的治安，你知道那名人会前一阵的新闻，你知道那个某的电视台他大做，还把侯友宜的旧袋子，他穿着这个防弹衣，然后戴着盔甲，然后把那个歹徒按在地上，吼叫一声就呵斥一声，把歹徒都制服在地上，然后来对比现在执政党对名人会这种黑道嚣张没有办法，你越吹越大的时候。对吧？那他牛皮就可能被吹破更大。那62枪开你就变成你的政治危机。而且你知道，不是一起枪击案，两起，一个在板桥发生枪战，另外一个就是42枪在土城四川路。而且呢，一般人心里为什么会皮皮抓？因为那个枪手是对着那个门开枪，那个上班时间热闹闹区的时候，他如果转向呢？他短向是 无差别扫射呢，那对台湾来讲是重大枪击案件，就不容你好这个轻轻放下。那如果不归你管，请问你第一时间为什么要拿着那个手机在那边演呢？你演什么演？如果跟你都无关，你直接炮打中央，炮打林佑昌的内政部警政署管辖的，对不对？关我屁事。你如果这样的话，那你干嘛在镜头上危机处理呢？在演？你如果指挥你的警察局局长该怎么处理？那你干嘛要把这个影带曝光？这是外界觉得很争议的地方，而大家对他及时的处理也不满意。你临检什么？你临检是酒驾吗？你临检是在那路口吗？啊，那个枪手会说：“哎，你在那边，我来跟你报到。”就是说他的指挥系统在这一次也窘况百路嘛，
就是说他最强项他没有拿出来，而且他在做老刑警的时候，他就在口头禅就是吼他做代志，不是现在才有这个口头禅，就是要等你在新北市吼他做代志的时阵，你无在。那这个发枪击案，一个枪战跟一起这个扫射的四十二枪，这个哦，这个台南八十八枪，你是人家一半，四十二枪也很惊人呐、啊。等等哦，台南我据我知道也是开两拖，然后台南没有曝光影片，因为据说是三更半夜的荒郊野外开嘛，啊，不像这个马路上看得到。然后我的制作人跟我说，为什么早上传出来四十二，今天传出来五十一啊？就是他们后来算一算，发现有漏算，有多加，不是四十二枪，而四十五枪了嘛，哈、哦。就是正好要你发挥你的长才，你唯一能够匹敌众政治人物历任总统的你的压箱宝啊，你不在，这个就是跟很多县市首长被海 K， 就是台湾发生那个水灾、台风都已经民不聊生了，你还在国外不回来，所以他很尴尬、我四天三夜我又没有什么重大行程，可是我已经快到尾声，我要不要赶回来，所以就表演出那一出。那我问你哦，江湖传说他可能疑似哦跟这个中国驻新加坡大使出现在同一个饭店、然后他回应说并没有公开见，你怎么观察这个事情？我告诉你，第一时间他就做消毒，明确讲说没有。他如果不做这个消毒，人家会觉得那个感觉有点像韩国一进中联办。是，那么巧，他就住同一家饭店、同一个时间，然后你们是不期而遇，怎么样？所以他一定要消毒。我宁愿相信他所说的，并不是有跟他会面。可是别人相不相信？一般人他会怎么去看待这样的一个舆论发酵？我觉得这是他对他来讲重伤。那你远的不说啦，你背后是哪一些人在挺你嘛？对。对不对？你不要讲说。那我直接问你，江湖谣传新加坡是马英九跟这个中石的系统帮忙琢磨。我跟你讲，我不知道第一次他的安排跟这次安排有没有一样。就是之前安排第一次哦，我讲不是这一次，那 同样的路子嘛，就是安排之前韩国瑜他出访，包括新加坡，包括马来西亚的同一个台桥，那个台桥就是炒土地的。炒土地啊，背后那个集团就同一个集团嘛。啊，那个以前那个台商，哦，他就是带着，就是介入我们台湾的选举，然后等到他哦就任哪个职务就到当地去炒土地嘛。那另外这个集团后面有一个譬如说这个高层，他们又集结到另外台中去炒土地嘛。如果是这条旅路，如果是韩国瑜过去卖水果的，这同样的背后。OK。那我觉得你要交代啊，国民党你说啊，那新北市这些年你也重划了一堆土地嘛，侯友宜有很多这个政商好朋友都在新北土地开发发大财嘛，对，所以就回到同一个逻辑嘛，就是新北地方大，土地特别多，要重划划来划去，划来划去，他就要划成一个当总统的，啊，公开资讯，100%持股电视台的一个建商。他如果你不让他好公益金变成助商，他怎么样能够卖建案呢？所以这个都是侯友宜他掌握权，哦，他能够这个充分利用发挥，甚至钳制媒体的部分嘛。好，那这个都是竞选总统要接受检验的。我请教心理，你怎么观察这一场总统大战？当然民进党现在的趋势是很稳定的，因为也都候选人都出来了。那我现在看整个国民党的状态是让人蛮忧心的。那忧心的是说，因为国民党的支持者一直希望能够打赢民进党，可是呢党主席有他的私心存在。其实在126之后，朱立伦其实这个总统梦就已经燃起来，他燃起来之后，原本他希望是，这我之前也提过，他希望三连胜之后他直接顺势而为，可是他的命运似乎没有那么好。那他现在唯一能做的，我没有办法顺势而为的话，我就让有想要选的人在此
鹤蚌相争，然后我来当个渔翁得利的这个做法。所以我现在在看到侯友宜在这一场四十几枪的枪战之后，他还可以安安稳稳的在新加坡，这就开始让我们很担心了。因为照理来说，你主帅不在，尤其你希望能够，虽然即便是城市外交，你可以把它形塑成是一个元首外交的这种情况下，那你必须要你的家里的人爱给你够处够好啊。但是你看哦，他只是出去个4天3夜都可以发生这么大的事情，表示说你侯友宜如果不愿意专心市政去跑去选总统的话，整个新北市绝对是大崩盘。而且千万不要忘记哦，我要提醒国民党候选人赖清德主席，他可是新北市出生的子弟，这嘛诶，但讲对民进党来讲，新北市是总统的故乡哦。你侯友宜如果真的确定啊，最后国民党要提名侯友宜的话，我觉得这一场是他的非常大的危机。当然，刚刚光晴有说，在新加坡见到了中国驻新加坡大使。这件事情我相信全世界人都知道，你侯友宜在这几天住在这个香格里拉，那这个大使呢他也一定晓得嘛，但他为什么在这么敏感的时间进去？你说你们两个没有见面谁会相信呢？你今天又刻意的不小心的让人家看到你进去了，那你到底是去谈了什么话，做了什么deal？我觉得侯友宜这才是他的政治风暴，真正要面对总统大选的政治风暴的开始哦。你到底跟人家答应了什么，或者听了什么哦？这件事情是不是还是中国收益说好好就让你选到底，还是中国告诉你说哦，那你就别选了？这是我们一般民众最关心的事情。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现在这一场总统选战，最担心的大家都很清楚的知道我们要保护台湾。那在台湾在国际情势这么危机的情况下，郭台铭说要让 CEO 来管理一个国家，可是你 CEO 的立场，我们知道一个公司一个企业体你要存在，你一定要压制别人，或者说你要抄你的产品，你要像台积电，你的产品是没有人可以取代的，所以你也当话 plug in。 但是当你的产品其他国家也可以生产的时候，你就是要降低成本。那你这个降低成本你是从哪里来？你是从劳工的压榨开始呢，还是从原物料开始呢，还是说你懂得汇率的操作呢，可以让你的成本降得很低呢？所以像郭台铭他在选总统的宣布的过程当中，除了得罪记者之外，我觉得他的 CEO 角色他也没有讲得很清楚。因为在我们中部啊，有很多企业其实以前在郭台铭还是首富的时候，接到鸿海的单其实大概是抓了一单，大概都爱去拜拜，你知道不？因为他们很害怕，因为每一个跟鸿海交手过的这个工厂，只要一交手过，他的公司不是被鸿海吃掉，就是他因为这个订单的价格太低，然后票期太长，然后自己营运不过来就倒掉了。所以你的 CEO 的历程，你也要让人民说清楚。因为他刚刚在说 CEO， 我中部有很多条他打电话过来说，哎呦，鸿海以前的作为，他们难道都不怕人探听吗？你以为你好像看起来很有钱，只有台北市的人以为你有钱，你难道都不知道反走走过必留下痕迹吗？所以他如果说用他的 CEO 精神，他要告诉我们，那你到底牺牲的是谁？是牺牲了你的伙伴，还是牺牲了你自己内部的劳工的生命财产健康呢？这个也都要说清楚。所以打选战打到现在，我觉得在一个战略性的策略上，我们其实还没有看到国民党有一个完整的论述啦。因为政党政治最重要的，你的政党的主张，然后跟你整个执政的脉络，它必须是要连接起来的。但是现在我看国民党的这个内部的战争很像盐水风炮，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一起为都为瞎出来哈，所以其实这其实不是台湾之福。因为即便国民党要选输，他也要成为一个有逻辑有脑袋然后要有核心思想的在野党，我觉得这样子让民主国家的进程才会越来越往前走。好，那敏凤怎么观察国民党这一局？我觉得我看到侯友宜那个电话，马上我想到一个广告，有一个广告在卖那个壮身产品的，然后那个他就跟旁边人吹说，哎，我以前是
两栖部队，哎，这可以从这游到那边。嗯，结果他太太就跑出来说：“你姐冒了够哎，或者够两栖部队。那”那你不觉得侯友宜这个十万火急打电话，然后一边骂那个对，你说记得影片那个那些的公告，对啊，就是说我一边十万火急，我在新加坡我不能走，可是呢我又对着电话那一头，不那个人不晓得是谁，不然是警察局长还是他的副市长，你看给你啊，去叫人去围堵什么什么。你不觉得他就是 有一种显出来，哎，我两个暴龙够不够，够被够几人两栖部队这种感觉吗？所以我觉得那个影片，我觉得我也不晓得要为什么要拍那种影片出来，就是说我表示我市长有去顾这个所谓的新北市长有去顾这个枪击案，但是你可以让市长镇定一点吗？就是说啊，我好好的就跟一个对在新北市的警察局，甚至在新加坡开简单的临时的这个视讯会议，然后呢跟副市长跟这个所谓做好好的交代，你不觉得这样比较从容多了吗？然后你这样就一边打电话然后一边对着镜头讲，林俊宪笑他说这样姿势很有艺术感啊，可是我就想到说，哦，我怎么我两栖部队节目都够没后都够能哎，所以我觉得就是说你可以看到这个侯友宜啊，其实他过去都是用那种低调的做法在做市政，然后就做出硬汉的这个表情。但是问题是，真的临到上场的时候，你看他处理这件事情的时候，及不及格？不及格，不及格。这个是他个人的危机处理能力跟团队的危机处理能力。对，没有错。所以做过首长，而且你做过这么多年的副首长，那你应该就是怎么样处理？就是你应该好好找个地方。找个开个这个视讯会议，然后才能够回，不马上赶回来的话，也要镇定的这个坐在这个这边去，这个对面要有一个人听你讲话啊，你不能那么电话那么喊，谁知道电话里头有没有人啊。所以说我觉得就是说从这些事情看起来，他在处理这方面的危机，那新北市是像那个恩恩案他是压下来了，那恩恩就表示他没有处理危机的一个能力嘛，所以我觉得说他去新加坡本来是要为他的这个所谓走这个总统之路做造势，没想到这个家里面出事，这些人是不是就趁市长不在的时候在家里面给你开枪？很有可能啊，对啊，就给你示威看看嘛。所以说，我觉得说，那你平常真的是政通人和吗？其实也未必。所以我觉得说，你现在走到这里啊，国民党的候选人其实做到现在，你都觉得说啊，他们可以到了某一个时间，马上这个灰姑娘变神仙，变仙女，然后就对于市政啊，或是国政都一清二楚。我觉得那个根本就是幻想，你从这次新加坡打电话你就知道了。所以我就觉得说，你不赶快出来一个人，然后等待一个空想梦想这个无谓的这种根据而来的这种说，我这一夕之间我可以掀开这个所谓的皇这个隐身袍，然后他就变成一个皇帝的样子，或是一个总统的样子，我觉得就痴心妄想。所以你还是要有历练。所以这两个人，其实我觉得这段时间就是最好的考验嘛，因为我们过去没有把这个目光放在侯友宜，因为他没有一个宣布他做一个总统的，可是他越讲越清楚，那大家现在已经几乎把他变成一个郭侯这个总统初选来看的时候，哦，原来发现他其实有些地方其实连最基本动作基本功也不堪检验嘛，那你包括郭台铭也是啊，郭台铭这个你说记者会开记者会这么重要，重要啊，你看那个921之后，你呀、哦，在这里骂那个总统921 1126 9合1之后啦，9合1 1126之后，对，九合一之后，我在电视台确实公开批评蔡英文总统在中国军演的时候，他应该出来开中外记者会，一方面要对内回应2300万的全体国民，另外一方面也要告诉全世界，我们什么事情都没有做，但是别人朝我们头上射飞弹，这跟开枪一样嘛。我今天如果行得正坐得正，有人朝我头上开40多枪，我一定出来开记者会说莫名其妙，
我从头到尾没有做任何对不起这个社会或者对不起任何人的事，凭什么别人这样子射子弹？对，就是说九合一之后，你看，包括九合一之前一年，大家就批评总统没有开记者会了，所以总统要不要开记者会是很重要的。那你国台人民把记者会开成这样，这是算是很严重的这个不合格哎。那我当然就说大家都好看到两个人起跑，起跑的姿势都很不正确啊，就不要跑到半路就拐到脚或是掰咖这样，所以我觉得就是国民党是在走一招险招啊，他不要走到这两个人都摔倒。陈敏凤，我跟你讨论一个问题哦，我也认为郭台铭跟侯友宜两个人的政治盛世都不够，都不够啊，天残地缺啊。郭台铭事实上哦，钱很够，但是政治盛世不够。政治盛世不够使得他做政治决策的时候会有很多超过你跟我想象的决策，对，没有错。那但是他钱很够，所以来五星级饭店来，大概来大概吃下午茶，大概喝咖啡 OK 好，所以他那个是点心最豪华的记者会，对，股东会格局格局对对对，但是记者可能抱怨很多的记者会，对，记者不是要吃的。然后侯友宜的状况是，侯友宜以前就做媒体公关，然后有特定媒体确实哦，成天哦帮他美白形象。那美白没关系，可是如果你本职的政治能力够的话，我们这一连串时间提及的国际议题、财经议题、能源议题，好，治安开枪都是议题，你都应该要可以回应。所以回头来讲，首先还是本人的政治能力，就是郭本人的政治能力跟侯本人的政治能力，事实上本质都有问题。可是更妙的是，台湾社会有一批人，明明他们政治能力有问题，还是会有两成的人支持他。那就是这批人事实上是国民党的铁盘，对啊，铁盘。但是他们在国民党这些政治人物当中找不到一个他们喜欢的人物，所以他们还相对比较喜欢侯友宜，相对比较喜欢郭台铭。你怎么解读这个现象？这就是一个铁票迷思嘛。那但是问题是，就是说你侯友宜跟媒体的关系，其实我听过有最近有一家在反侯友宜，他是怎么样一个操作？他当选六都的时候，这个有没有个老板请这个六都首长吃饭，唯独侯友宜不去。那老板非常的紧张，因为现在的媒体，我说实在的，有时候穷的就是必须要靠地方政府的这个。然后呢，然后这个老板就很紧张，为什么这个侯友宜不去？后来打听清楚，就是说他这个选举里面，这个媒体呢对他非常不友善。结果这个老板就马上把当地的特派跟记者给换了哦。侯友宜就马上回来了，所以说你说侯友宜对付这个所谓的这个媒体的这个方式，你觉得他有比他有所谓的民主自由吗？我想也没有啦，他还是那一套嘛，就是我跟你讲，像本节目这么大名大放的嘴都没有遭受到民主自由的干扰，就是一种非常珍贵的言论自由哦。对，大家要珍惜哦，我本人也非常珍惜哦。对，那其实他对记者做的事情跟郭台铭开记者会一样，都是在新闻界是犯大忌的，都是犯，只是说郭台铭是一个政治上的这种白纸，所以他就干脆很公开的说啊，你们都写问题之后，我再叫我的属下帮我问。我属下因为你是我老板，所以我只好把题目改成恭敬的问，请问你，不是媒体的直接这样。那侯友宜对媒体的方式，我就是用这种手段把你给换掉嘛。那这东西对媒体来讲，其实都是不友善。那你未来类似的事情，像侯友宜就是一个罗友志就是不吃这一套的人，那他就公开爆你这个东西，那你未来像这样类似的东西会不会爆开来？那你侯友宜的形象是怎么样？这两天的62枪如果开在台南，会发生什么政治效应？那就是大打赖，来啊，不直接讲嘛，目标就赖。前面88枪的正黄伟哲跟黄伟哲爱的，然后再来的公赖清德爱出力这不请。好、哦，就是市长是黄伟哲，但是政治的账算赖清德。啊，今麦62枪呢，开台南，今仔日咱来讨论下，来讨论赖清德本命区又开枪。对啊，所以我觉得说，我觉得这个事情根本就是直接会扯到没有一样啊，一样 啊。那同样的嘛，62枪开新北，我的讨论下，我的讨论，这庆忌冲着你侯友宜来，侯友宜本命区要倒啦。就这样啊，对啊，那你知道有一台是怎么解连结？他说：“你看美国还要叫我们每个人送我们每个人拿步枪。”
我觉得这个逻辑也是很奇特啦。但是问题是，我觉得就是你号称是你，我觉得他你累积起来的这个所谓形象，大部分都是做警政署的那个案那个时候累积起来。可是今天就出在你的要命的点，你的本命区，对，你的命门嘛，就是你治安的东西，那当然叫你负责啊。你要选，你有种就辞职，这是第一件事。第二件事是辞职，而且跟全国说清楚你的国家政策跟路线。你不能想说你清猜怎么好好做事情，怎么好好做总统。我们稍后回来。Hello， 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